2020年初夏，他出生在这个家。他有一个可爱的弟弟，还有一个爱他的妈妈。出生体重是200克，注定是个可爱的胖娃娃。他的弟弟叫荷叶，而他有个好听的名字叫荷花。你，圆圆的老大，揉着一层寻巧脸庞。你，大大的眼睛闪烁出迷人的光芒。你，好奇的模样，心里唱着诗和远方。你，一不小心就闯进了我的心房，陪你走过春和夏，微风潜伏你脸颊，阳光洒在你影下，你的肩领像浮华，风也凋零了枝桠，冬雪惦记了你啊。看到满山的繁华，未来的路不要怕，未来的路不要怕，未来的路不要怕，每一分钟都会为你响起哦。你喜欢这个视频吗？希望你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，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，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，订阅我。再见。